现在虽然是6月9号，可是虽然还没有到那个热气球的季节啊，但是想说就来鹿野这边走走看看，看一下有什么好吃、好玩、好逛的地方。对，那如果你是之后7月、8月要来鹿野看热气球的，可以来看我这支影片。接下来我会去走一些点，然后是看有什么好吃的地方，分享给你们。来到第一家鹿野大骨面，哇哦，超大的，跟我手臂一样。手臂一样大，要有比例尺。对，超浮夸的。它有点麻辣味，对，满满胶质的，Q Q 的，哇，很嫩，好爽。肉好像没有很熟，但那个 Q Q 的那个胶质蛮多。就是很像牛肉面汤头。红烧牛肉面。对，红烧牛肉面汤头。它有酸菜，赞，好喜欢。面好吃。QQ 的。哦，这个凉拌真的好好吃哦，吃鸡豆，吃鸡豆好吃哎。我觉得小菜都好好吃。小菜好吃，但是骨头真的是很大。徐雅玲。喂。第2站春一枝水果手做冰棒，天然的。因为它是苹果的。好可爱。很好玩哎。为什么？因为那边比较简，刚刚是蒙重的呢。哇，它很多口味。碰干、释迦、百香果、洛神、凤梨、芒果。良心商店，自己投零钱。它旁边还有对币机耶。这个有贴心。对啊。看你没吃。释迦冰棒，认真没吃过哎。它真的有籽哦。是真的哎。真的有籽哎。我有个人。我该不会吃要吐籽吧？好像，不然你会长释迦树哎。有它就是咬籽，然后很硬这样。啊，这样吐籽哎，什么概念？表示是用真的释迦。好吃哎。是啊。有甜。很甜吗？不会到很甜。我觉得会低脂哎。特别。滴到我的衣服了。淡淡的那个释迦香气。你再讲一下吗？神社。可以去骑脚踏车啦。来到鹿野神社，小小的一个。它的菜单是一个木头这是凤梨加苹果水果茶。哇，好喝哎。很甜哎，很好喝哎。还点了一杯红乌龙。来鹿野就是要喝红乌龙。这样拍得到干杯画面吗？好惬意哦，而且现在很凉哎。你要放一个这个在后面啊，很舒服。那板入镜。你说这个板子吗？对啊。莫名其妙隐藏没有一个作用幸福，我现在就作用幸福。可惜没有另一半。你的脸会被切到。还好。很适合在这边下午小歇一下。而且我们刚刚点甜点，老板说他把甜点吃掉了。我想吃点，感觉不好吃，就被吃掉了。然后现在老板还不在店里，
它不见了。这里的人很可爱太 free 了吧。老板说鹿港就是盛产鹿港，老板说鹿野就是盛产苹果凤梨。苹果凤梨是一个品种的凤梨，而且它为什么它不适合运送？为什么不适合运送呢？因为它运送过程容易碰撞就会坏掉。因为它皮很薄。哦，因为皮很薄。因为它皮很薄，不适合运送，所以通常都在产地鹿野。它有其他产地也有啊，只是它就不会运送，就在产地买。对，所以大家可以来这边喝凤梨水果茶，凤梨现在刚好是盛产凤梨，应该是吧？我不知道现在是不是盛产，还可以买那个凤梨干啊，凤梨果干。对，还有凤梨果干，红乌龙，赞赞，好喝。福禄茶ですね。鹿港啊，你是多想去鹿港啊？那苹果凤梨叫做什么 ？Apple Pineapple。那应该是这样，它不会外销啊，不是需要英文名字。接下来这间餐厅太难收音了，所以我用额外录音的方式哦。它叫李伯伯食堂，油条牛肉我觉得蛮值得一试的，可以点。很特别的搭配，炒得很香很下饭，我觉得很好吃。冰梅排骨外皮的调味甜甜的哦，不过整体咬起来肉不多，也有点小硬。我们还点了炸丝瓜，炸得蛮酥的，丝瓜又汤又嫩，还不错。整体来说，3道菜分量都不小，餐厅热热闹闹的，蛮适合一家人或一群朋友们来一起吃个合菜，我觉得是不错的选择。OK， 影片的最后一个地方是新元昌红茶产业文化馆，这个是我前几天去的哦，所以那时候只用手机随意记录。但这一支影片我最喜欢的地方就是这里，一进去就有专人带着你参观这个厂区哦，很详细的介绍鹿野和茶的相关故事，还可以看到一些制茶的机器哦。参观完之后呢，还会泡茶请我们试喝。个人是很喜欢这里特产的红乌龙茶，买他们的红豆饼一起来享用，直接可以当下午茶咯。喜欢他们的茶叶的话呢，最后也能买个几包回家。这个馆虽然不大哦，但整个体验是很棒的，非常推荐给大家。OK， 影片到这边差不多结束啦。接下来暑假大家会来鹿野看热气球，那也不妨参考我这支影片去其他的地方也不错的地方走走。好，那我们就下次影片见啦，拜拜。